一个陌生男人来到一间毡房前躲避大雪，房子的女主人喊男人赶紧离开，因为家里只有小花一个人在家，马上暴风雪就要来了。男人求小花让他进去，你快走，要是再不走，我就叫他咬你。小花去房里给男人拿了一些吃的，她把吃的扔给了男人，接着告诉男人再往前走几公里会有新的牧民。男人没说什么，无奈的走了。小花也放心的回了房间。过了一会，小花听到门外的大黑狗在狂叫，原来是一头狼来到了她家的羊圈。小花正害怕的时候，刚才的男人又回来了。小花喊大黑来救她，但此时大黑和狼正在打架，大黑被狼咬伤了。男人拉着小花赶紧往房子里跑，小花直接被吓惨了。外面有狼，家里又多了一个陌生的男人。男人凶狠地看着小花，直接把小花吓得满身都是大汗。没想到男人只是淡定地去火炉里放牛粪取暖。